好，总统蔡英文今天则是跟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陈时中合体到万华广照宫参拜。由于过去这个万华破口之说惹怒了当地人，陈时中多次前往万华，希望能够换回大家的信心，积极拆除选战的未爆弹。那对于周玉蔻向张淑娟道歉，陈时中说张淑娟受到伤害，他也感到很遗憾。来到万华知名的广照宫参香，动算声不断。总统蔡英文跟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陈时中再度合体，总统积极辅选，替陈时中争取市民支持，振兴当地商圈发展就是最直接的承诺。现在要鼓励国民消费了哈，那我们大家拿起有时间可以来我们这里走走看一看，好，那个国门也快要打开了，打开以后，我相信有很多的国际旅客都会陆续来我们艋舺，我们艋舺很快就会恢复以前的劳累，大家恭贺贺。这是第二次来到广照宫，陈时中印象深刻，因为上一次来因为麦克风没关，脱口说自己打疫苗是脑袋有问题，这段话全被放送出去。总统吼来第三拜，我今仔来算第二拜，啊，我会记得刚才甲大家在报告的时候讲吼，啊，我都迄间嘛插曲了吼，讲伊个啥，麦克风没关哦。主要讲出来正经，直接给大家保证。我个总统直接咧讲，我唔敢再乌白讲啦。吼，绝对一件一件甲做好，我才来做这样的保证。过去因为万华破口说引起当地居民炸锅，陈时中宣布参选之后，多次往万华区跑，换回大家信心，用行动抚平怨气。不过，对于周玉蔻狂打蒋万安父亲绯闻案，周玉蔻向张淑娟道歉，对选情有怎么样的影响？陈时中这么说：“那我们对张淑娟小姐受到伤害，也感到很遗憾。”自己对自己做过跟讲过的话负责，大家努力让社会能够平啊，比较能够平稳，让竞选本身能够回归到政策的本质。周玉蔻的道歉是否让两人在选战当中不再连结一起？但就怕议题持续延烧，成为难以摆脱的阴霾。记者邱延玉达台北报道。